篇信息，读经的经文记载在诗篇63章1-11节。我们一起的方式来读出，我请大家一起。神啊，神啊，你是我的神，我要切切的寻求你，在干旱疲乏无水之地，我可想你，我的心切慕你。因你的慈爱比生命更好，我的嘴唇要颂赞你。我在床上纪念你，在夜更的时候思想你，我的心就像饱足了骨髓肥油，我也要以欢乐的嘴唇赞美你。我心紧紧跟随你，你的右手扶持我。他们必被刀剑所杀，被野狗所食。最后一节，我们一起来。但是王必因神欢喜，因此他发发誓的必要夸我，因为说谎之人的口必被塞住。现在请贵族正道。弟兄姐妹、长辈、牧者、师长，大家平安。今年第二次来到这里讲道，今年的行程也很多，所以啊，刚刚从欧洲回来，已经一个礼拜了，可是呢，还是日夜颠倒，半夜睡3个钟头就睡不着了，那么白天到了中午、下午之后就很困，想要睡觉。但是现在还可以，没有想到从欧洲回来的那个时差调整那么辛苦啊！之前从来没有日夜颠倒的现象，有时候差个3个小时、4个小时，顶多5个小时的时差，但是这一次时差9个小时，所以比较辛苦一点。半夜我身边的师母就不见了，因为她睡不着，她就起来了。在这里呢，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个主题是旷野中唯一的力量。今年4月30号的时候，我跟师母经历了一个非常非常难以接受的消息，就是因为疼痛，所以去做了检查，验血验尿以后还不够，还做了 CT scan。扫描过后，医生的报告写出来说，高度质疑癌症扩散。这样的一个消息让我们按捺不住，心慌了。卓慧都师母、牧师也会心慌啊，因为实在是惊天霹雳的一个消息。所以怎么办呢？就到了墨尔本的这个妇女医院。妇女医院等了，说还要安排，等到礼拜五到的时候，他们医生会开会，所以你就回家安心等了。这个时候怎么安心呢？所以就联络了台湾的医生朋友，因为我们知道澳洲的医疗过程的这个速度，跟在台湾比较起来，台湾会快很多。那么因为我们台湾有认识的医生。在医生界里面还挺出名的，所以就联络了一下，他就说立刻回来，报告也寄给他看，他立刻说立刻回来，我帮你安排一切。所以礼拜五飞，礼拜六到，然后礼拜一就见台湾最好的专科医生。上帝的预备很奇妙，这段时间我们决定很快的把消息发给所有的教会，一起来祷告。所以我相信有1-2000人不住地为师母祷告。很奇妙的是，当我们心里还非常的担心身体的状况的时候，其实前面几天我一直挣扎，我跟上帝说，上帝，你选我做会都，刚刚1年多的时间，如果我师母得了这个病，我怎么做会都呢？
我好像进入了旷野，谁能帮助我呢？唯一一个陪伴我的人，我做牧师32年，没有一天没有师母。因为我5月29号毕业典礼，我5月30号婚礼，我毕业的第二天就结婚了，所以我只做半天的传道，没有师母的日子。又跟上帝说，上帝，32年来，现在又是做会都，我承认我们可以生病，可是为什么是现在？不行啊，我很难做会都啊。这是我跟上帝摔跤心里面的祷告。上帝很奇妙，礼拜六晚上睡觉，师母在台湾，我还没回去，师母先回去，师母在梦中，上帝给答案。奇妙的是，师母回去前，我们很敬爱的林志平宇宙光的总干事、创办者，我们非常非常敬仰的一位前辈回天家，他师母是张晓峰，作家、文学家，大家去搜寻就知道他们的这个出名程度。啊，他们很爱我们，所以师母在梦中。梦见林志平教授，看见他跟几个人在庭院里面，师母就问他，你们在这儿干什么？你们要去哪里？林志平教授回答说，我们在等车，要去天堂。师母就很天真的说，那我也要去，那我也要去。林志平教授师母很清楚，在梦里面林志平教授跟他说，你还不能去，时候还没到。师母就白白的看着他们车来，上了车就到山上去，然后师母就看见车到了山上，一个一个发亮的上到天上，上到天上，好像电影一样。你看上帝是何等垂听祷告，在我们好像在旷野中不知怎么办的时候，上帝连一个简单的梦都可以让我们变得更安心，变得更安心。我们来低头祷告。主啊，我们今天思想旷野中唯一的力量，到底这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？求主打开我们的耳朵，求主打开我们的心灵，让我们聆听今天的信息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真的体会到我们的人生需要有主的陪伴。就像今天诗班所献出的诗歌，主耶稣，主耶稣是我的安慰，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杖，是我的竿，使我在你里面得着引导跟保守。感谢你带领我们这个时刻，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旷野中的力量，这个题目取自诗篇的63篇第一节到第六节。诗篇说，大卫在旷野的时候做了这诗。大卫在旷野中祷告，上帝啊，你是我的神，我切切寻求你。干旱无水之地，我渴想你，我心切慕你。这是一个诗篇整篇的开头。好，我在圣所中瞻仰你，这是之前大卫在圣所中唱诗赞美敬拜上帝，见上帝的能力，还有见上帝的荣耀。因你的慈爱比生命更好，我的嘴唇要颂赞你。我们的生命在一些的阶段中，我们经历上帝的能力，经历上帝的荣耀，经历上帝的慈爱，我们用生命嘴唇来颂赞我们的上帝。大卫就是这样，大卫说，我还活的时候就是要称颂你，不管是在圣所中、圣殿中、教堂中，或是在旷野，我都是要奉你的名来举手颂扬你。
大卫的诗篇告诉我们说，他在夜间床上的时候也要纪念上帝，在夜间的时候都要思想上帝，我的心就能够饱足，我的嘴唇要欢呼，因你曾经帮助我，我就在你的翅膀荫下欢呼。接着我心紧紧地跟随你，你的右手搀扶我。不管人生处在什么样的阶段，我们的心一定要紧紧地跟随我们的上帝。可是那些寻索我命的人还在，他们没有放过我。我的灾难，我会落在旷野，就是因为我遇到这些这个害我命的人。怎么办呢？他们必下到地里去，他们必被刀剑所杀，他们必被野狗所吃。哇，怎么可以这样祷告？我们等一下会来思想。第十一节，我们再读一次好不好？但是王必因神欢喜，凡指着他发誓的必要夸口，因为说谎之人的口必被塞住。今天我们来思想诗篇六十三篇的背景，大卫在逃亡中逃到旷野，躲避亚沙龙的背叛与追杀。谁是亚沙龙？亚沙龙是大卫的自己的亲生儿子，自己的亲生儿子篡位，篡位以后还没有放过自己的父亲，还带着军队到处追赶，到处要赶尽杀绝，要除掉自己的父亲。你想，人生当中最痛苦的事是老板没有给我们升迁吗？我们人生当中最痛苦的事是因为投资失败吗？我想人生当中最大最痛苦的事是被自己的儿子背叛，是被自己最亲爱的人所背叛。大卫处在这样的一个光景，皇宫没了，军队没了，权力没了，美食三餐没了，反而要逃难，躲到旷野去。在这样的光景中，他还能赞美上帝。这样的生命是疯子吗？这样的生命是苦中作乐吗？这样的生命是什么样的生命呢？能够在这样的一种状态下写下了一首赞美诗歌，岂不是要给我们历世历代的人读了这一篇诗篇以后有一些的启迪，有一些的启发呢？但是我们继续思考的时候，我们知道大卫逃避亚沙龙，躲到旷野，因为大卫躲到旷野的年日就是逃避亚沙龙的年日。旷野是什么地方？干旱无水之地。旷野是孤独的，没有人陪伴，没有一兵一卒，更没有将军，只有野狼，只有野兽，只有毒蛇，只有毒虫，没有人陪伴他。旷野是人生当中孤独的旅程，旷野是危险的，夜间不得安宁睡觉，因为夜间正是野兽觅食的时候。而一个白白嫩嫩的大卫在旷野中躲藏，岂不是野兽掠夺的最佳美食吗？旷野中是危险的，旷野中是缺乏的，连几滴水都缺乏，干旱无水之地，更不用说三餐美食。我可以想象大卫看到岩石边那一颗嫩小的
这个刚刚发芽出来的这个小小的草，他会拔起来当蔬菜吃。我想大卫看到一棵树，他就开始要挖它的根茎来充饥。这样的一种困苦的光景，是旷野的光景，缺乏、危险、孤独，无人能够帮助他，力量从哪里来？怎么活得下去？你说，慧都啊，你今天早上跟我读这一篇诗篇，跟我何干呢？我穿着这么漂亮，这么帅，我吃得这么饱，我肚子肚腩都一个游泳圈，我还要去健身房，我哪时候在旷野了？我工作稳定，我收入稳定，我想吃什么有什么，我想去哪里我都可以去，我什么时候是旷野了？可是我们仔细去思考一下，现代的人时常都处于孤独当中，孤单当中，时常都是处于受害的光景。你知道一个80岁的老人家，他一辈子储蓄的辛苦的钱，就因为一通电话他就被诈骗了。这个老人家连80岁都没有人放过他，随时遭遇野狼的侵夺。我们的生命可能比过去的年代更加的脆弱，可能比过去农庄里面的生活更加的危险。资源不足的光景，孤单的光景。孤单可以从什么地方看出呢？没有人支持，没有人鼓励，没有人陪伴，这是什么光景呢？人类历史当中精神疾患最高最高的时代就在我们这个时代，所有精神的毛病都在这个时代全发作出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心灵不平安，因为我们心灵感到孤单，没有人了解，没有人陪伴。一个20来岁的女孩已经尝试自杀超过2次。为什么最漂亮、最可爱、最苗条、最嫩滑、最靓丽的一个女孩要在这个时刻要结束自己的生命呢？因为她处在旷野中，没有人陪伴他，没有人了解他，没有人要他，因为他的父母忙，因为他的父母离异，各自找对象去了，因为他有新的弟弟妹妹，却不知道是真的弟弟妹妹还是假的弟弟妹妹。他只能够在10来岁不到就在外婆家里长大，10几岁就要开始自己一个人生活，妈妈一次两次，爸爸一次两次丢弃他。他进入社会当中，受尽了各种的诈骗，受尽了各种的苦楚。人生常常是这样，没有那么顺遂的。今天诗歌选的真好，用心设计的，对这个讲题配搭的非常好。有时候健康，有时候祸患，这是人生旅途当中必经之路。我们必须了解，必须学习，当人力的元素、外在的资源受到限制的时候，经济受到限制的时候，心灵的支持受到限制的时候，人力的资源受到限制的时候，谁能够在我们孤独一人的旷野中
成为我们的力量，成为我们的帮助。求主透过今天的诗篇，大卫如何在旷野中找到上帝所给他的力量跟帮助，来学习我们的人生，在每一个阶段当中要找到从上帝而来的力量和帮助。因为人来的力量和帮助有，感谢主，没有，或有时候缺乏，或有时候人也帮不了你，怎么办？你知道连帮我们的这一位我们非常好的医生朋友，在台湾接到那个高度质疑癌症扩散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照出来的在卵巢周边，然后卵巢靠到骨盆，骨盆的周边一直到骨盆的中间都有。我这个好朋友跟他太太看了这份报告，一夜难睡，他太太一夜流泪为我们祷告。因为他们最近送走了好几个挚爱的同伴，包括林志平教授，现在连我们这么好的同伴好像恶讯传到他们耳中，这个时候他们能给我们的是什么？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很需要祷告，很需要更多的人成为我们的力量，因为我们一起依靠上帝。你看上帝你看大卫是如何从上帝那里得着力量的呢？第一，他在赞美中得到力量，在赞美中得到力量，他赞美上帝的属性呢。在自己最无能的时候，在自己最可怜的时候，你知道他赞美上帝什么吗？第二节第三节，我在圣所中曾经瞻仰你。你是一位怎样的上帝？你是能力的上帝，你是荣耀的上帝，你是慈爱的上帝，所以我要赞美你。哇，怎么赞美上帝的属性，让自己可怜的光景有力量站起来呢？你好像听起来不太能理解。我举一个例子你就会知道了。当一个小朋友被另外一个很凶的同学推倒在地上的时候，被欺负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他孤单一个人，没有人可以帮他的时候，你知道他做什么吗？他跌到地上的时候，他流着眼泪，他手指着这一个推他的同学说，我爸爸的肌肉很大，他说我爸爸是有练功夫的，我爸爸跳起来可以一次踢三脚的沙包，我爸爸有多强大你知道吗？所以他就从地上站起来，面对着这一位凶恶的同学，他心里的力量刚强起来。这样你明白了吗？当我们赞美上帝的力量的时候，当我们赞美上帝的荣耀的时候，我在最落魄，我在最没有荣耀的时候，我的上帝是有荣耀的。我在最没有力量的时候，我的上帝是有力量的，因为我信靠他，他的荣耀就会临到我身上，他的力量就会临到我的身上，因为他是慈爱的，他不会丢弃我永远被你欺负，他不会让我永远跌在坑中，他一定会来找我，他一定会帮我拔出来，因为他是慈爱的。从赞美上帝里面得到力量。所以那久久不参加崇拜，久久不赞美上帝的人，力量会越来越少。真的。第二，大卫说什么？我只要还有一口气，我只要活着的时候，就是要这样称颂你，我要奉你的名举手。还活着的时候，还有一口气的时候，你知道我们什么都可以失去，还有一口气没有失去。那口气从哪里来的？我问你，人的那口气从哪里来的？
人能活是从哪里来的？人本来是尘土造的，没有活命的。人会活，因为上帝把他的灵、他的气吹在人的里面。我身边什么都可以失去，我的这个戒指可以失去，我的皇冠可以失去，我的皇位可以失去，我的爱人可以失去，可是我这口气还在，我这口气在，我就能够赞美上帝，因为这口气的生命源头是他那里来的。看到了没有？想到生命的根源的时候，连那口气用来赞美上帝都会产生我们生存的力量。心中力量得到萌生，我在床上纪念你夜更的时候，思想里我的心就像饱足了骨髓肥油。你知道骨髓肥油是什么吗？骨髓肥油我们去查看的时候，就是当地的最宝贵产品，是在动物的身上提炼出来最宝贵的那一罐油，那最贵的东西。我心里面好像享受到人世间市场上最珍贵的。当我的心灵这一口气用来赞美上帝的时候，我的力量就进来了，我也要欢乐的嘴唇来赞美你。所以第一段经文，我们从赞美上帝中得到力量的真理领悟是什么呢？赞美对比抱怨。你遇到不如意的事情，你遇到受欺负的事情，你一遇到不顺利的事情，你遇到好像自己一个孤单可怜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抱怨：上帝，你还爱我吗？上帝，你还存在吗？我去吉隆坡讲道的时候，讲完道崇拜结束，有一个40岁左右的女孩到台前来，她说：牧师，我今天要谢谢你的信息，因为我已经离开教会10几年，我决定不回来教会，因为上帝没有照顾我。10多年前，这是我第一次，也是第一次到这个教会，也是我10多年后第一次回来，上帝透过你的信息对我说话，所以我要谢谢你。我说什么回事？他说当时怎样，他去了一间教会没人关心他，他去了第二间教会没人关心他，他去了那个教会也去联络了那个组长，结果呢组长没有邀请他。所以我说，上帝，是你不要我，不是我不要你。所以上帝，你既然不要我，我就不要去教会了。10多年来历尽苦痛，又想到去教会试试看，那天上帝就透过讲台的信息使他心中的力量萌生。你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你选择抱怨的话，你就注定离开了力量的源头。你选择仍然赞美上帝的话，上帝会让你起死回生。喜乐赞美，来读一下这一句话：喜乐赞美，绝处逢生；消极负面，引入绝境。箴言书17:22怎么说？喜乐的心乃是良药。后面一句呢？忧伤的灵使骨枯干。你选择赞美上帝喜乐的心，还是抱怨上帝忧伤的灵？你自己选择。大卫怎么在这种困苦的光景中得着力量呢？在信靠中得到力量。怎么说？第一，他回想上帝的大能就得力量。他回想上帝什么？第6节、第7节是过去式的语句表达。他说什么？因为你曾帮助我，我就在你的翅膀的荫下欢呼。他回想上帝是怎么帮助他征战的，
他上帝是怎么赐给他智慧能力的，上帝是怎么帮助他兴起以色列国的。他一直回想，回想主的大能，他就得力量。第二，任何的情况都紧紧地抓住神。你看第八节，一起来读荧幕上面第八节，我心紧紧地跟随你，你的右手扶持我。你知道这里紧紧地跟随你是怎么紧吗？有多紧你知道吗？这个紧第一个程度就好像是一个小孩，他到街上，他抓着妈妈的手紧紧不放，因为他怕走丢了怎么办，妈妈也紧紧地抓住他，怕走丢了等一下被卖了怎么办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小时候拿去卖掉你再不听话，啊，那种话简直是吓唬人了。紧紧，可是这个紧还是不够，你知道这个紧紧是绑在一起捆在一起，你怎么挣扎都扎不掉。这使我想到剧情里面常常出现，你那个侦探啊，侦探不是抓那个坏人吗？抓到的时候通常会做什么呢？有时候会把他比方说扣在那个驾驶盘上面，有没有啊？不让他逃掉。但是厉害的坏人结果就连驾驶座都这个方向盘都拿下来就走了。那所以呢，剧情就演发，你再走，我再抓到你的时候，你知道是什么事情发生吗？扣了你，立刻扣在我身上，你想走都走不得。大卫王心里紧紧依靠上帝的，跟随上帝的时候，上帝你休想丢下我，上帝我把我自己 靠在你那里，整个把它扣在一起，你休想丢下我，我没有你不行。这个是心里紧紧跟随，所以上帝你不能不扶持我，我走不动的时候你要扯着我，你就要拉着我。这个是信靠上帝。领悟的真理是什么？信心对比灰心。你什么时候选择灰心，你什么时候就没有力量。你什么时候选择上帝是绝对可靠的，因为我经历过上帝，这一次上帝什么时候出手我不知道，上帝你有你出手的时间，可是我相信你会带领我。这个是选择信心的路。这句话一起来读一下，来，人有限才干会耗尽，神无限大能造天地，只要你有信心依靠他，必得智慧能力克艰难。这是我研究了这段经文以后编下的这一句话，给大家共勉励。经文腓立比书四章十二节到十三节，使徒保罗对腓立比教会说了一句话，我知道怎样处卑贱，卑贱就是可怜的光景，也知道如何处丰富，接受啊，人生有时候很丰富，有时候很缺乏，或饱足，或饥饿，或有余，或缺乏，随是随在，我都得了秘诀。这个人是有属灵力量的，这个人是打不倒的，因为任何光景他都能生存。你看秘诀在哪里？保罗后面一句话标蓝色字体，读一下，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天哪，凡事都能做，无恶不干。这里讲的凡事都能做是什么事都可以干吗？这里讲的凡事都能，意思是说再卑贱再饥饿再缺乏我都能够克服。要对比上文，这个是靠着上帝的力量，靠人的力量失望绝望灰心常常会发生。大卫是怎么样在旷野孤单的时候得到力量的？在盼望中得力量。经文怎么说？
第九节第十节他盼望什么？哇，第九节第十节很难理解，我们怎么可以这样祷告呢？大卫祷告什么？但那些寻索我命的人必往地底下去。什么意思？他们上帝啊，他们下地狱。还有呢，他们必被刀剑所杀，他们必定被杀死。还有呢，他们必被野狗所吃。哇，这个祷告是什么样的祷告啊？他相信上帝是审判的上帝，简单的说是这样。而且呢，你知道那些不想放下干戈的，不想放下刀枪的，到处去追杀，到处去打仗的，有一天他也会在战场上被刀所杀。而且不单是被刀所杀，当时战场上面留下的这一些遗体尸体沉尸在旷野，谁来吃啊？不是谁来收啊，是野狗来吃。大卫只不过是把现况跟上帝说，上帝，那寻索我命的人不想放下刀剑，他们有一天会死在刀剑，他们死在刀剑，在旷野他们就准备给野狗所吃。这个是大卫把当时战场上的一个现况，上帝，你是公义的，你是审判的上帝，我的困难不会永远，我的困难不会太长久。你看第十一节，但王必因神欢喜。这个王是谁？大卫这个时候是王吗？他是盼望未来上帝会恢复他的身份。我现在这个可恶的儿子亚沙龙篡位，可是你选立我做王，我这个王的身份现在在旷野，可是我必因神欢喜。指着他发誓的必要他夸口，指着谁发誓？指着上帝说，上帝，你高的君王，你高的大卫必要兴起，他们必要欢喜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些说谎之人的口必被塞住，用恶言毁谤大卫的，他们有一天什么话都不能说，因为上帝站在大卫那边。他有这样的愿景，他有这样的盼望，上帝会行公义审判。我这一个苦楚只是短暂的啊！真理的领悟是什么呢？盼望对比绝望。不管你人生遇到什么样的光景，都带着盼望是有力量的。所以当我非常心情摆动的时候，担心的时候，反而是身体有状况的师母来安慰我。他告诉我说，既然查到就是件好事，交在上帝的手中，我们就去好好面对他。就是这样，回去丈母娘第一句话就跟他说，放心，没事。哇，丈母娘也是传道人，信心很大。你看到了没有？当我们在上帝里面知道生命在上帝手中的时候，不会绝望。上帝让我们活多久我们就活多久，上帝让我们在怎么样的情况活，上帝也告诉我们，你的日子如何，力量也如何。就算在患难中，上帝会给足够的力量的。这个是绝望对比盼望。来读一下这句话，一起，起，信主的人活的时候也会遇艰险，但内心却知道艰困必定会过去，盼望着得胜正在前方迎接我们。如果你没有这样的信心，没有这样的盼望，你就被打倒。因此箴言书十章二十八节，
义人的盼望必得喜乐。义人是什么样的人？义人是信靠上帝的人，义人是在上帝里面有信心的人，义人是在上帝里面找到盼望的人，他们的心就得力量，得安慰。个人的指望必得灭没，这是箴言书。今天的结束，在遇到困境感觉无人能助的时候，这是我们人都会遇到的情况。我们要学习把焦点从困难的上面转向充满能力、荣耀与慈爱的上帝。大卫就是这么做的。我们要把焦点转到上帝的身上，深信他必定会帮助我们，也会赐给我们得胜困难的智慧与能力。不是没有困难，但是我们信心盼望依靠他，知道他有能力、有慈爱、有荣耀的时候，我们就在他里面得着智慧、得着能力，去克服我们面对的艰难。只要有一口气在，来读一下第二段话，一起来。当我们因信上帝而对未来充满了盼望时，眼前的困难就会显得微小一点，而且每次的困难都成了我们人生攀高的阶梯。当你对未来在上帝里面找到盼望的时候，眼前的困难变微小了一点。微小一点呢，它就好像是人生阶梯。为什么会有阶梯？你告诉我。因为要达到另外一个高峰。懒惰的，哎呀，这个阶梯太辛苦了，结果他享受不到攀爬阶梯以后最高峰的一切柔美。人生不要因为遇到一个阶梯就把它当作一座大山无法攀越，更何况有信心的人可以移山倒海。求主怜悯我们，切记选择赞美，不要抱怨。跟旁边说，不要抱怨哦。第二，切记选择信心，不要灰心。跟自己说，我不灰心。切记选择盼望，不要绝望。跟旁边说，没有绝望这回事。我们一起说，选择赞美，选择信心，选择盼望。选择赞美，选择信心，选择盼望。拒绝抱怨，拒绝灰心，拒绝绝望。拒绝抱怨，拒绝灰心，拒绝绝望。因为这是大卫留给我们的属灵的功课。我们祷告，主啊，在你里面，你的话语是有力量的。主啊，在我们当中，可能有人正在灰心，正在抱怨，甚至对人生有一些的绝望。可是今天的信息，求你帮助我们，我们正在遇到人生旷野的这个情况，或是我们早晚有一天会遇到。可是我们今天就学习这个功课，选择赞美，选择对上帝的信心，选择在上帝里面找到盼望，因为上帝是我们的审判者。上帝是施行公义的，上帝是有能力的、有慈爱的、有荣耀的。我们感谢你，你的话语喂养了我们，使我们离开这个地方属灵的家，我们能够在社会当中活出一种荣美能力的、有上帝荣耀的生命。感谢主，奉靠耶稣基督圣灵求的，阿们。有上帝的话真好，阿们，阿们。